温氏 Night 街星期二晚发生一宗碗红街头殴斗事件。短片显示，在一片吠叫声中，两只碗红互相咆哮，咬牙切齿，挥舞利爪，扭打作一团，直至第三只碗红走过来，双方才迅速拉开。在通常的情况下，碗红不会陷入冲突，而是选择走开的方式。他们更加倾向尊重长辈，所以就算有打斗，基本上都是年轻碗红之间的事，目的是争夺地位。偶斗在交配季节较容易发生，因为雄性碗红会冒险走出领地，然后遭遇同样冒险的碗红。此外，同样在星期二，一只黑熊闯入基隆那一个购物中心，引起民众一阵恐慌。幸好黑熊只是逗留了一阵就离开，未有造成任何人伤亡。